长点夜，已默默在我心中也不停，是梦还是清醒总分不清，刹那之间消失无踪影。一路的坚持始终没放弃，习惯在夜深人静观仔细，生命流转重要去珍惜，用心感受了悟真理。你我约定要放下执着与感情，也知道自私贪爱轮回的苦因，学习佛陀的智慧，照亮自己，点燃心灯，照破众无明。你我约定一方一彼此要提醒，也说好皈依发心修学菩萨心，学习佛陀的慈悲，发菩提心，许佛慧命，永不退道心。坚持始终没放弃，习惯在夜深人静观仔细，生命流转重要去珍惜，用心感受了悟真理。你我约定要放下执着与感情，也知道自私贪爱轮回的苦因。患了绝症的人通常第一个反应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是我啊？这些事除非患者愿意觉醒，要不然谁都帮不上忙。尤其到了重病，他如果一直以为别人就可以帮他这个病治好，那他简直是妄想。所以我对重病患者，我常常讲过一句话，我说你自己把身体搞得那么糟，你不要老是说啊，搞糟了就去医院，然后希望医师啊或是什么样给你仙丹妙药护好的方法，一下子就把你身体调养好，没有那么容易的啦。你自己把自己身体搞好，应该要有一个态度，怎么样？有种你就自己把身体再搞好起来。因为这是你自己破坏，你知道怎么破坏就知道怎么修复，是吗？你比如你熬夜啊，或是不运动啊，然后心情起伏不定啊，这些造成生病的理由，那你知道搞成这样就是这些因素，那你自己要调整嘛。真正能救的是你自己啊，别人怎么有办法？所以我把运动、休息还有心态的调整，我认为比按推还有内外热也更加重要。刹那之间消失无踪影。